其他正常情况下需要一到两周左右脱落，但有些宝宝两到三天就脱落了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妈妈也不要担心，只要宝宝的脐带没有红肿、流脓，或者说有臭味，我们只需要常规处理就可以。脐部护理的话，主要分三步：第一步洗手，第二步评估，第三步护理。第一步洗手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把每个关节和脂肪之间清洗干净，然后第二步要观察宝宝他的那个脐周有没有出现红肿、脓性分泌物，或者说有渗出、流脓的现象。如果出现，应第一时间就医。如果没有这些情况，那么我们就开始正常护理吧。准备75%的酒精，多点氟，取一根5毫升棉签蘸取酒精，消一下食指和拇指附近宝宝的脐部，尽可能的有几根。开始消毒，从肚脐的12点钟方向先旋转的消半圈。另外一侧从12点钟方向旋转消半圈，再取出一根棉签，从12点钟方向旋转消半圈，最后取出一根棉签，不蘸取酒精，其根部再不蘸干。